且区域也是有很大的差别吧。那么有些现在也是到现在也是比较落后的，很多的区域里面呢，所有的人也是不会那么善的，都是会怎么说呢造业啊，然后就这些方面来说的非常的擅长的。那么我们现在就是经常会看得到那个YouTube 的这些影片里面，那有些比较落后的，一看就知道他们用的跟穿着，还有这个各种各样就是包括交通工具都看起来，那肯定是一个非常落后的地方。那些地方发出来的这些影片都是什么呢？都是捕捉一些其他的野生动物啊，这些怎么去杀，怎么去烤，然后活生生的烤在那个怎么说呢？那个火里面的那些，那就不管是老年人，不管是那个小孩，不管是年轻人，他们都把这些是作为一个非常非常了不起的东西，然后就是特别的去拍摄这些，然后发给全世界的人看。那当然就是也是也是看人类的这个所谓的佛陀说的众生的共同的福报跟共同的业力。那从看也是看得出来的，因果每天都是发生在自己的身边，但是我们有没有认得出来这个因果而已啊，并不是说因果有没有存在，或者是因果是不是虚假的，没有，其实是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很怎么说呢，清楚的。那这些造业作为比较怎么说呢，比较那个怎么说呢好的那种想法的，有这种思想的很多区域看一下，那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的落后嘛，到现在为止。为什么落后？因为就那个区域的那些的人类，虽然他是个人，他跟野生动物，他跟那个畜生道的众生跟恶鬼道的众生的福报不一样，他短暂的一个过去的一些的福报，那可能是先要来感受，所以就这一次没有变成恶鬼，这一次没有变成地狱的众生。但是他短短的人生的这个几十年的时间里面，他造业造够了，那就是第二个，那肯定要不就是恶鬼，要不就是地狱的众生。所以这个就根本就不用讲的了。所以呢，就是既然是他是一个人，他的环境还是那么落后。现在呢，就是在整个的人类世界，在已经怎么说呢，科技也好，各个方面呢，就是达到了人类的生活的水平呢，就是已经相当是已经很不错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时代。那当然就是在很多在文明的社会里面，今天比如说今天在台湾这样的一个地方，今天如果是一个台湾的年轻人跑到山上去，然后捕捉各种各样的食物，就把它都是烤在火里面，然后就烧在那种就是直接就或者是生吃这些各种各样，他每天玩这样的情况下，那会不会有很多很多台湾人就很喜欢他那甚至很多台湾人都肯定是不喜欢他，自然而然就不想看他的这个行为对不对？共同都会有这种想法，他们都会想，哎呀，一个台湾人为什么这样做？一定会这样想。这是什么呢？这就是共同的福报，就有心里就有善跟业的这种分别念。但是他们现在所在的这些东南亚的很多地方的有些比较落后的地方，他们呢捕捉那些各种各样的动物跟就杀很多的动物的这些的过程呢，就是他们当地的人那不可能不喜欢他的，甚至大家都会觉得他做得很好，所以我也要跟他学一学，一定会有这种想法。这叫什么？这就是福报不够。福报不够的情况下，没有这种善恶的分别的概念，所有的众生有一个共同点。那么今天在地狱中的众生也好，天道的众生也好人道、阿修罗道、畜生、恶鬼道都一样，
所有的众生有的共同点就是要快乐，要幸福，喜欢快乐，喜欢幸福，要得到喜欢，得到快乐跟幸福，对不对？所有的众生就是共同的，不喜欢的，不希望发生的是什么呢？不要痛苦，不要有任何一点点痛苦的感受，身体上或者心理上都不喜欢的。但是呢，真正的会痛苦跟真正的带来快乐的这两个的因就是善跟业这两个而已。但是这个呢，就是并不是说只要是我们佛教徒，那很多人说佛教徒学了佛以后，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这样不行，那样不行，所以我还没有办法达到可以学佛的条件，这是完完全全是一个大的错误。我们今天如果是在自己的内心里面没有善恶的分别念的话，那当然也是不想去修行。但是实际上来说到，就是那些人的想法是一个大的错误，并不是说学了佛以后就那么做什么都就是有更加的这种业力，不是这样的。你没有学佛前，你就杀一个人也是杀一个人的罪过，那你学佛后杀一个人也是一样的杀一个人的罪过。但是反而呢，我觉得学了佛以后就怎么说呢，就杀了一个人的情况下，他也有可能是一个忏悔的机会，因为学习过佛法，你知道这个因果是存在的嘛，所以你没有学佛的情况下，你也不懂忏悔，所以造任何的业都一样的学佛以后是更好，不是说更不好。所以不能造业是所有的众生都不能造业，因果是所有的众生都是要承担自己所过去造的业而且自己过去所修的功德也是自己来可以享受，不会任何一个人抢你的功德。那么你造的业也是没有任何一个众生承担你的这个怎么说呢，因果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我们有这个因果的概念的情况下，那我们自己的内心里面的这个善恶的分别是非常重要。那善恶的分别要非常重要的情况下，我们今天呢讲的就是要禅定的部分嘛。禅定最需要有的是什么呢？放下，放下我们时间的这个贪着感我执，最主要呢就是内心的这种吝啬，对金钱对财物这些方面的吝啬对这个亲人家人的贪着那当然就是对他方的，对这种不是自己亲方的这些敌方的这个嗔恨心是非常重要的。对敌方的嗔恨心感，对亲方的贪心，这两个就是我们所有的佛教徒，也可以所有的人最没有办法再解脱的最严重的这个怎么说呢，障碍者。所以我们放下这个，才是我们可以真正的得到放下自我的真正的结果。所以我们今天这里所讲的就是禅定的重要那么为什么要有禅定呢？禅定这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们就是禅定的前戏就是需要什么样子的条件？我们要去怎么说呢？进出做打坐的最重要的用意是什么？就是要放下。那如果我们能够可以做到放下，一切都是作为一个顺其自然来看，因为知道因果的概念，因果的道理，今天任何一件事情都是当作顺其自然来看的情况下，那你今天在跟一个人一起，跟两个人一起，跟三个人一起，跟四个人一起，他们的一切行为对你的心理不会影响的话，那就没有关系了。但是一个修行者，他是修持的这个过程当中，就相当就是一个初学者也好，更是一个初学者，或者是在什么样子的修行者，他在修持的过程当中会受到他人的这种干扰感，这些这些各种各样的一些因素呢，就是变成对你的这个打坐的这个影响的话，那就要赶快严厉这些
那也是要看自己有没有可以严厉的这种条件。没有办法严厉这些实践的这个生活跟实践的一切的这个环境的话，那我们心要清净。我们就是对外在的清净跟内心的清净这两个当中呢，外在的清净为了要得到内心的清净，所以我们用一个更好的方法，尽量的共修，尽量的布施，尽量的供养，尽量的放生，尽量的念经，这些都是为了消除我们的业障，然后同时都是做任何善事都是为一切众生发心，同时祈祷一切诸佛菩萨修持圆满成功。所以我们用这些的各种各样的殊胜的方法做功德来圆满自己的福报。所以在这什么样子，无论在什么样子的环境里面，我的心能够可以得到安静，得到清净，然后就同时也是自己训练自己的心能清净。所以这样的情况下，那我们在普贤行愿品念起来的时候，就有一段里面就是有如莲花不着水，比如日夜不住空，对不对？就像这样，我们虽然在这个很复杂的一个社会当中，但是社会当中的这些人的一切行为，对我的心情，对我的这个清净心不要受到任何影响。就像莲花从泥水里面长出来的，但是呢，莲花上面没有沾任何这种不清净不干净的泥巴跟那些泥土啊，对不对？所以还是一样的开得那么美。原因是什么？因为我们修行人心本来是很清净的情况下，保持一个非常清净的心的话，你在一个肮脏的这种轮回里面，你也一样的就是保持清净的心，就是内心的清净。所以这个非常重要，适合自己的修持的方法才是最重要。不然就是我们看过去的这些上什么森林里面、树托林里面，就是深山里面没有人的地方，最后成就了那多么的殊胜，当然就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殊胜。但是这样只想到这样，那自己呢？哎呀，家庭也离不开，工作也离不开，小孩也离不开，家人也离不开，单位也离不开，对不对？然后离开了单位也没有钱，离开了家庭也没有办法再生活下去嘛。然后这样的各种各样的情况下，那么过去的一切高深大德的修持的这些的故事，都是只是一个对你而言是变成一个神话故事一样，对你没有帮助嘛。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必须得要学习，是为了要选择一个能够达到自己最适合的修持的方式。所以平常我们所做的一切的功课跟一切的功德都是需要，但是最终的目的能够可以在获得圆满的心的清净，这才是最重要的。自本自论着康中我